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好久没看月光的噩梦了啊，好像胜率下来一点了，哎，下来一点，下来一点了，感觉他可能最近状态没有这么顶了啊，趁他病要他命，我们来看月光。之前他胜率高的时候我们看不过他，现在趁着他胜率有点下来了，我觉得我突然又可以了。先知勘探杂技前锋，好，这阵容不错，这阵容真不错。这阵容为什么我觉得不错呢？因为现在的这些顶级噩梦都是双传，那么这套阵容其实他打到残局是有一战之力的。你看勘探员，对吧？残局的时候有磁铁，先知呢这边说不定待会儿吸只鸟，这个都是可以的嘛。那么杂技的话要留球，这个就不太好说了。前锋我可以翻个道具嘛，对不对？就感觉这个阵容真打到一个四人开门战，他们是完全有一战之力的，所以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蛮期待的。哎，完了，这边要吃一刀，这波的话一个翻，被噩梦这边一波反走压到了。嗯，还行，只要不是震慑就行啊。杂技嘛，就有点可惜，要闷掉一个搏命。抓杂技要少一个搏命。先知这边有鸟，这只鸟如果能给上的话，杂技应该是能牵制到一分20秒到1分30秒，再多呢可能就是漂亮。这只鸟绿光那么一闪呢，放只乌鸦，一颗土球直接封。好的，这个口子给你减上速，但是这边可以封乌鸦，然后用乌鸦飞，对，飞到脸上，看那边过来保一手。来吸，可以，真不错，我觉得这把我们机会来了，兄弟们，啊，免疫潘毒奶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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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小小月光，这边再丢块磁铁也可以，不丢修机子也行。杂技这边因为自己还有颗球，拖一手，这边的跳的 CD 好了，但你这边，刚说啊，被沉默啊。这里也不过被成功好像是不影响那个他跳的，把人挂上还行。这密码机加起来已经是2台半多了。前锋这边，他这个针哦，他这个针应该是顺路带过去，待会儿自己吃一刀以后救下来，他是用这个针把自己补满的。但我觉得这个打法呢，有点拖慢密码机的进度，毕竟你要翻个箱子什么的。就万一你这边对象像这样无伤救人怎么办呢？那无伤救人前锋那就打架喽，那就硬打了。我有根针在这边呢，我就这波这根针带过来，前锋不吃一刀，前锋就不舒服，对不对？这不吃一刀多难过啊！我这根针大老远带过来，结果你跟我说我这边满血，那撞一手，保一保，保一保。我这不吃一刀，我这绝对不行，好吧，不能忍，必须吃这一刀。哎，修机子去了，勘探员这边拉开。我觉得前锋可以死保啊，哎，我觉得可以，前锋可以死保呀。拉球了，撞，那这波保的就有点亏了，毕竟没有把人撞下来。那勘探员这边的话还有磁铁，勘探员再来保。没有能打到特别合理的一个保人吧？我觉得刚才其实前方不需要修机子的，死保就好了，对吧？再说他那边还有一根针放着呢，你过去就算没撞好，吃一刀，这边也是挂杂技的。哟，我这波把杂技吸下来了，一刀，好的，勘探员的话这边没东西了。而且呢，打着打着，蛮尴尬的一点就是又压到遗产机了，又压到勘探员的遗产机了。机子的话呢，就差这一台了。前方这边的球不多了，勘探员磁铁有一块，这边直接飞过来追勘探。打不了，打不了，打不了，这个局有点难打的，因为打到后面他们的一个节奏，最后台机在杂技这里就打不了。你最后台机但凡在外面，我觉得都能打。一个跳，两个跳，打了一刀先知没有用，就你打了半天，你外面重新起机子是肯定来不及的。你外面重新起机子，现在谁修呢？得让勘探员修，但前锋手里面就一块，就一点点球啊，不够用啊。勘探员，因为这边他乌鸦已经锁定了杂技了，待会儿就是5秒钟以后 CD 好了，我就直接飞。
对吧？你往里面翻进去，我就直接飞。哎，能怎么样呢？那飞一脸，然后凝视上，那么一刀，你就这一块字体，翻得了什么东西？就是打是打的蛮好的，就是操作层面上面来讲是蛮好的，但是在配合度上面来讲呢，就没有能打出一个上限，没有能打出一个上限。看来这边还有一块磁铁，可以的话应该牵起来放下就可以了，把这个磁铁给耗了。这，那这块磁铁不是还在吗？搞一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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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吸吸吸吸吸！哎呀，前方机子够了，前方机子够了。这边的话，过去打前方的密码机，吃一刀够量，吃一刀够量。但是双传前锋，球者这边的话，剩余的道具不多。哦，不对，双传噩梦这边，球者这边剩余的道具不多，那前锋应该是瞬间没。这前锋还是个不带大阴杖的。乌鸦封一边门，这里的话一个跳应该是差不多了。哎，哎，好的。勘探员这边直接传送。哎，这个真的是开门战就变砍瓜切菜了呀！那道具啥都没有。他这边锁定先知以后回身过去挂前锋的，这个应该是放先知走的。可惜了一点点啊，可惜了一点点。嗯，求者如果说调整一下他们的一个战略安排，我觉得这个局求者真有的打。前面牵制的其实还可以的，对吧？然后后面如果说能够再打出一些比较优良的保人的节奏啊，就有机会了。差一点点嘛，那也正常，毕竟是路人局，对不对？落地。这边先知不可能去捞人吧，因为这边捞人好像也可以，因为他这边的那个乌鸦飞是交掉了吧，去捞人捞下来二十多秒，挽留二十秒结束，这边十多秒以后有飞，前锋是挂进地下室的，这个地下室的人应该是救不了的，因为这边的话待会还有个船。八秒钟凝视，好像洞悉到了这边挽留结束了，洞悉到了勘探员的一个走位路线，这总不能是个平局吧，这总不能是个平局吧。但平局有没有可能呢？有的，因为勘探员这边可以跳地窖，先知这边走，对吧？先知这边的话，看一下，吃一刀一个船，拖一拖，这先知也确实蛮顶的，拖一拖。这样的话呢，把这个前锋先给拖飞了，勘探员这边等着跳地窖。这也能行哦。这突然感觉刚才是不是应该不要教那只乌鸦飞，他应该再等一等会不会好一点。